关心意外消息，云林县昨天晚间接连发生两起火警，分别是在斗六市的行义宫以及台塑六轻工业区的南亚公司海丰总厂。而行义宫这边是70岁的庙工，因为逃生不及被发现的时候已经明显死亡，起火的原因还有待调查。至于海丰总厂，火势虽然很快就扑灭，不过因为现场散发出阵阵的恶臭，环保局将依法开罚。一大群人围在斗六市的行义宫前，关心庙工有没有顺利救出。24号晚间8点多，云林县供奉义侠廖天丁的行义宫传出火警，警消到场之后，花了10多分钟便把火势扑灭。但70岁的林姓庙工在庙后方所搭建的临时屋被发现时，已经明显死亡。本级的抢救人员立即布水线，还有利用破坏器材破坏铁卷门进入搜救那经过。抢救之后，那不幸还是在现场发现一名罹难者。由于起火的地点是庙后方的铁皮临时屋，堆放大量金纸助燃，消防人员破坏铁皮之后才能顺利抢救。庙工女友表示，平常庙工行动不方便，未料因此逃生不及，起火原因还有待调查。他无法度搁行出来，你本身是自己感冒嘛？迄落就做容易。同样发生在云林。台塑六轻工业区南亚公司海丰总厂一人群厂，24号晚间6点多冒出黑烟和火光，云林消防局出动8车前往抢救，并且持续洒水降温，顺利扑灭火势，所幸没有人员伤亡。但由于现场发出了阵阵恶臭，环保局也派员针对水及周遭空气完成采样，将会依空气污染防治法开罚。记者王威雄、朱凤芝、钟建刚综合报道。